可是我已经下班，而且我衣服都换下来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应付。走，带我去。梦君姐，那个OK 难搞的指数只有领班可以应付啦。拜托，我们家的领班现在心在 Vegas 来了。没有，我去搞定，好不好？谁啦？这么难搞？外保险套，外保险套，外保险套。久违了外保险套。先生，请问可以点餐了吗？可是我不确定我女朋友想要吃糖猪肋排还是盐焗桂鱼。你怎么回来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不是说要在 Vegas 会合吗？你怎么看起来不开心啊？我千辛万苦跟同事调了班，然后马不停蹄地赶到女朋友的饭店 check in， 我还以为这样精心策划的惊喜，至少可以得到一个吻。同事都在看啦。拜托，这里谁不知道？对不起，我们这样子有妨碍到你们吗？不会，一点都不妨碍。请享用。干嘛？小茹，我绕了地球半圈，在驾驶舱里呢，坐了18个小时又49分钟，目的只是为了一个，就是得到你的爱。是的。明天我们跑街，一起飞去 Vegas。是。这什么啊？这里是南拉斯维加斯1031号的小白教堂，是我这次最想带你去的地方。当年我爸妈呢就是在这里结婚的，所以我希望在未来我能够跟我的另一半在这里完成终身大事。难道以翔是在暗示我，这次去 Vegas 的时候准备要向我求婚？有可能吗？你吃了吗？我在厨房弄吃的给你。有到了。哪里啊？右脚左脚？右脚。哎呦，等一下，怎么弄的？摔到了？啊？怎么会不小心呢？不好一点。以翔，你先起来了，现在看我很不好意思。起来啦。我觉得呢，接下来你要习惯我的指示，因为我在拉斯维加斯会再做一次，只不过现在还去找一个道具。因为这个道具一旦定做了还要修改的话，可能会很麻烦，所以你不准再烧，知道吗？来追我，来追我！不要跑吗，我的小甜心！来追我！跑快一点！嘿，终于被我套住了吧，我的小心肝。就算被你套一辈子也没关系。可是你得先戴上这个才行哦。哦，亲爱的老天爷，感谢你赐给我这么浪漫的婚礼 ，I love you。子秀哥，你的咖啡好了。啊，这不是我的咖啡，你知道我喝的是黑咖啡。这是我研发的新口味，超好喝的哦，试试看嘛，喝嘛。榴莲口味的。我看我还是我们公司不是搞设计的吗？你不会扼杀我的创意吧？当然不会，不会。Yes。好，那你好有创意啊！我还有研发龟苓膏口味的哦。哇，好特别啊！好乖，好乖。哎，Tony 啊，辛苦了。
咖啡，来。修哥给我咖啡，看到没？这就是我们两个的差别了啊！这咖啡味道好特别哦。是啊，特别才给你的。在干嘛？我们在我要打电话给客户，先去忙。叛徒。我是在看我的缪斯女神，我在寻找灵感。哦，上班时间。这是我私人空间哦。那我建议你回家别来了，这样你会有更完整的私人空间。修哥，你又怎么了嘛？基泰建设案子我们已经交出去了，现在只等食品屋完工而已。基泰建设食品屋设计图，我还有很多地方要修。你还要修？你已经修5次了，你还要修？不是你以前都很利落，一次就可以搞定的。修哥，你不能因为我们都叫你修哥，你就什么事都要修。那你这样以后怎么结婚呢？那老婆都修了。还是你年纪大了，功力退步。如果你要我接班的话，你要至少提早6个月之前通知我，我要做心理的调试，你知道？好，那你慢慢调试啊。基泰这次的案子，因为在海边，所以日晒、湿度全部都要考虑进去，挑战性很高。他们这一次锁定是金字塔顶层的客户，所以我要让我们的设计一战成名。那也请容许我提醒你，修哥啊，我们的食品屋已经开工了，你这样不停的更改设计啊，那些工人一定会有怨言的。话再说回来，你这些所谓的小问题，它还真的是小到用放大镜才能看得到。修哥，我拜托你饶了他们吧，好不好？你这次的设计已经是100分了。如果能够做到120分，为什么要去教育100分呢？我还是建议吃个爱吃的布丁，我们去看一下电视，放松一下。宝贝，我到家喽。今天真的好险，我明天还要试戏，先睡喽。你也早点休息，不准趴在工作台上睡着，不然房子又要印在你脸上了。修哥，你真的很不够意思哎！你那个 Abby 啊，不肯带来让我们见识一下就算了，哇！现在连个闪光都不肯放给我看，我就看你们啊，是不是到结婚都还可以这么样的神秘？你放心啊，当我要结婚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号召全世界，到时候你一定会知道她是谁。是我的女神唐艾薇。是谁告诉你的？艾薇超正的，修哥，我真的很羡慕你。羡慕什么？你跟她有着非常亲密的连结。我只要一想着我的女神住在你所设计的房子里面，我就很后悔，为什么那时候我只是个实习生，不能够陪你啊一起去跟她开会。想跟女神开会是吧？再练个5年吧。艾薇小姐啊，听说这部片子啊，最大的卖点就是它的激情戏占了整部片子的1/3。正面裸露那一场戏，你应该会亲自上场吧？不要说你要用替身来演哦。干什么？这死狗仔，这根本是性骚扰嘛！这想海扁他一顿。那你会不会跟雅致小姐一样啊？因为婚姻就放弃演艺事业啊？我想，就像我手中这个6角星钻，我希望我可以找到属于我自己的幸福形状。所以真命天子，赶快出来跟我求婚吧！你干嘛？当艾薇的男朋友啊，很倒霉。你这酸什么啊？难道你不想当她男朋友吗？修哥啊，我只说一次，喜欢她是一件事，当她男朋友又是另外一件事。可亮，往这边一坐下就要上咖啡啦。我不要那个什么桂林糕口味的。女神啊，是拿来膜拜的，是可远观但不可亵玩焉的。难道你不想亵玩她？我又不是圣人，我当然想亵玩啊。问题你去想啊，你的爸爸、阿公、朋友、同事全部看着你女朋友的走光照，而在那边亵玩的画面，你不尴尬？所有人都在收集女朋友爆乳、性感的写真，你不介意？最糟糕的是，一个个都在电脑前面
露出诸葛银